凯莉的睫毛系列当中，是不是都没有雾面的睫毛啊？没错，几年前的妆感风潮啊，偏向比较浓密型的，所以啊，在市场上的需求啊，亮面的睫毛需求性会比较高。但这几年观察下来啊，女生流行的妆感啊，普遍偏向自然裸妆感，所以今年度啊，我们公司也推出新款的睫毛蒲公英睫毛，它是雾面的哦，粗细度是0.07，这款睫毛的毛质啊，非常的柔软。如果接设计款的塔尖啊，上了雨衣定型后啊，也不会太硬。那如果是使用开花的时候啊，展花的力道啊轻柔一点。那Bofu的睫毛有什么卷度呢？这款睫毛除了最常运用的 BCD 卷度之外，像这几年很流行的设计款用到的 LJ、LB、LC 也有。哇，敲度蛮齐全的耶！那我想买回来跟我原本的材料搭配，可以吗？可以呀。睫毛卷度 B 是50度 ，C 55度 ，D 60度 ，LJ 40度 ，LB 50度 ，LC 70度。提醒一下大家，每间睫毛厂家的卷度标示啊，还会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，所以啊，在购买之前记得先询问一下。我是 Kelly，如果有想知道更多美睫的相关资讯，请记得关注我们哦。